转载自百家号作者老于砍球。这个夏天 NBA 的自由市场异常火爆，多位重量级别的球星都离开了原来的队伍，下个赛季必然也会是一个新的格局。其中拥有詹姆斯的湖人重新成为冲击冠军的队伍，而勇士队和火箭队依旧保持着主要阵容。另外勇士队还得到了考辛斯这位超级内线。东部方面，凯尔特人和76人的整体阵容最为突出，不止在 NBA 的舞台很热闹，近段时间 CBA 也不时传出消息想要引进 NBA 球员。浙江队已经向韦德提出报价的消息，一下就掀起轩然大波，大家都期待这位已经拿到三枚总冠军戒指的超级巨星是否会来中国打球。还在中国参加活动的韦德表示过几天再做决定。除了韦德之外，就在刚刚 NBA 官网记者 David Aldridge 报道，消息人士透露埃尔杰弗森选择在新赛季征战 CBA 联赛。消息人士透露杰弗森曾有机会与步行者续约，但是海外联赛提供了更好的合同报价，上个赛季这位曾经的猫王状态继续下滑，只能得到 7.0 分 4.0 篮板。说起埃尔杰弗森，可能还是有很多人认识，他的巅峰时刻是在山猫队度过的，因为在内线具有极强的杀伤力，这位当时山猫队的绝对核心被大家称为猫王。在 2013-14 赛季，埃尔杰弗森常规赛出战了73次，交出了 21.8 分 10.8 板 2.1 次助攻 1.1 次封盖的成绩单。杰弗森是赛季东区唯一一个做到场均20加10的球员，也入选了赛季最佳阵容第三队。2004年 NBA 选秀，埃尔杰弗森第一轮第15顺位被波士顿凯尔特人队选中，职业生涯曾先后效力过波士顿凯尔特人队、明尼苏达森林狼队、犹他爵士队和夏洛特黄蜂队。2013-14 赛季带领黄蜂四年来首次进入季后赛，凭借着优异的表现，杰弗森也入选了最佳阵容第三队。2016年7月2日，步行者与中锋埃尔杰弗森达成协议，双方的合同为3年3000万美元。